17288斤小鸟胃男生，勇闯比格披萨自助，解锁了超多新吃法，看看他都吃了些什么。Hello， 小宝们，咱们这期来吃比格自助，我又是好久没来了。给大家先看一下它这里面陈列的一些菜品吧。全都是我爱吃的，而且还出了很多的新菜呢，基本是没怎么变哈。我先拿了5个蛋挞，还拿了10串的罗汉串。这次我要把冰淇淋球放在这个蛋挞上面，然后这一盘是新菜，这一盘是炒乌冬面和炒意面。我还拿了8个奇亚籽酸奶和1盘的咖喱意面，还有1盘的炸鸡披萨。咱们第一轮的话，就是先浅浅的先开一下胃。这么一大堆，看得我都快馋死了。没错，我又是我自己一个人来吃比格的。我感觉这空气里都是弥漫着比格的一个香味儿。开局不是奥尔良翅根，就是这罗汉串，太好吃了。咱就是先吃10串，先开下胃。罗汉串在比格里面的地位我不用多说了吧，这个必拿，就是很嫩、很鲜、很好吃的一个极有的一个香味儿。而且这家的分店是我觉得全太原最好吃的一家的分店。大家你们还记得我上次去吃比格在另一家店踩雷了吗？这家是完全相反，补菜速度相当快。这个罗汉串和那个奥尔良翅根就是陪伴了我从童年到现在的一个回忆。小时候爱吃，现在更爱吃了。OK， 10串罗汉串咱们吃完喽。这一个盘子里面是一些新菜，西葫芦粉丝和菠萝肉。这个西葫芦粉丝，你别看它长得普通，但味道特别好吃啊！它这个西葫芦是去过瓤的，特别嫩，特别香。它这个粉丝也是一点都不孬，而且里面是有非常重的一个蒜味的，我超级爱。就是任何菜品只要是多酸，我都超级喜欢。这个是菠萝肉，它整体是甜口的，然后里面还有菠萝块。就是我发现比格在经典这一块，经典永远是经典，但是依旧在创新，而且创新也是不差的。这2个新品我都超级喜欢，特别好吃，调的味儿也不咸也不齁。OK， 咱们继续来吃第3盘，这是1盘的炸鸡和披萨。不光是在家里，出门都要带着我的一个小杯子。这一盘里面我是拿了一些炸鸡和草莓保底的披萨。我这几次去比格披萨没发现它有之前那种方块的披萨了，那个方块的是真难吃，可别再创新那个了。除了那个方块披萨，他们家的所有披萨都超级好吃，尤其是这个保底的。还有我手上拿着这个是新品的玉桂菠萝披萨，特别好吃。我这个人就是会比较喜欢跟肉桂相关的食物。比格披萨里面这个炸鸡你就炫吧，你不炫肯定会后悔的。外脆里嫩，而且不留渣。我是拿了几块原味的，还拿了几块肉松的，都好吃。主要是他们家这炸鸡吃进嘴里没有那种油腻感。我们继续来吃另一盘子，这一盘子里面是炒韩式意面和炒乌冬面。这个炒意面是之前的新品了，这个我超级喜欢，就是很浓郁的拌饭，它那个甜辣辣味道非常好吃。这个意面它适合下饭吃。然后你越吃吧，还能感受到它这里面很浓郁的一个芝士一个奶香味呢。比格，你是会创新的，你是会做菜的。我为什么特别喜欢吃比格呢？有一个特别重要的原因就是它全都是成品，不需要你烤，也不需要你煮。就是大家都知道我特别懒嘛，我都懒得煮那些。这个炒乌冬面的味道有种像吃炒饼丝的感觉，咱就是主打一个碳水管够。OK， 咱们继续来吃冰淇淋蛋挞。我这5个蛋挞是浇了5种不同的冰淇淋。我这个蛋挞，我是等它上面那个冰淇淋完全融化掉我才吃，真的，一吃直接惊艳到我了，非常好吃，有种在吃爆浆舒芙蕾的口感。我之前说过，我说比格的蛋挞和 KMOC 的蛋挞是我最爱吃的蛋挞，来自蛋挞男孩的肯定。OK， 5个冰淇淋蛋挞都吃完了，咱们来吃1盘的意面。这个是1份的奶油意面，我还上面浇了点蘑菇奶油汤呢，整体就是奶香的，还有蘑菇的一个香味呢。然后越吃我还发现里面还有培根的颗粒。比格的意面你就炫吧，一炫也是一个不吱声。我强腿一定要浇那个咖喱牛肉的酱。这个意面超级浓郁，很好吃。吃的干干净净的，我们来吃1盘的酸奶，这个是奇亚籽酸奶。这个酸奶趁我不注意想溜。这个奇亚籽酸奶也算是一款新品吧。比格，你那些小心思别以为我不知道啊。奇亚籽是增加那饱腹感的，但是对我没用，这款好吃就行了。这个奇亚籽酸奶对我来说就是开胃，里面的奇亚籽一搅一搅的，非常有惊喜感。
我直接就是一个人机进食。OK， 第一轮吃完之后没吃饱，我又拿了4盘，我又继续拿这个新品炒菜了，我还拿了一些炒饭，还拿了1盘的披萨和一些这个烤串。这一盘的披萨里面，我是拿了一些乱七八糟的。我觉得比格很经典的就是他们家的披萨都是非常的好吃啊，然后这个榴莲披萨的味道也是很香浓。我现在手里拿着这个好像是田园炸鸡的披萨，这个我之前没吃过，上面那炸鸡碎还是脆脆的呢。这个披萨好吃的。这个披萨我忘了是什么披萨了，也是挺好吃的。我直接就是来一个3折叠吃法。我给你们讲，他们家这个新菜你们一定要尝试，非常好吃。我现在喝的这个是奶油蘑菇汤，零下15度的天气喝点这汤是非常舒服。这一盘里面我是拿了一些辣子鸡、蒜蓉西葫芦和炒饭。这个辣子鸡吃起来不柴，然后是淡淡的一个椒盐味儿。就是比格的炒饭，它看着虽然是红彤彤的，但是没有什么味道。我又吃这个蒜蓉粉丝西葫芦了，这个超级好吃，这个下饭一绝，而且里面的西葫芦是非常嫩的。像我平时的话，我也是特别喜欢吃西葫芦的，西葫芦炒蛋和番茄西葫芦我都超级爱。OKK 又是一大盘的光盘心动，然后这一盘里面我是拿了一些奥尔良翅根、羊肉串和不知道是什么串。这个串我之前没拿过，我觉得味道一般吧，不太好吃。而且这个串吃起来还比较费劲儿呢，嗦的我就是牙口还疼。这个羊肉串我就是象征性的先拿了3串，这个里面的腥味还是挺重的，不行，尝试接受羊肉，发现还是不行，这羊肉还是不能吃。我来比格的清单只有一个，就是狂炫碳水。这个奥尔良翅根来比格就是必吃的，非常好吃，就是很浓郁的一个奥尔良的一个香味儿，我从小吃到大。但是至于我为什么这次就只吃了3个奥尔良翅根呢？这个我也不知道。它这个肉非常有嚼劲，但是不柴。我这人的话，我就是特别喜欢跟奥尔良和黑胡椒相关的食物。OK， 第2轮吃完依旧是没吃饱，我又拿了5大盘子。这个蛋挞其实我是拿了5个的，偷吃了1个。我们继续来吃吧。这一盘我是拿了一些鸡蛋羹和炒意面，还有海白菜。这一盘颜色的一个搭配还挺均匀的。这个炒意面真的很好吃，就是很正宗的一个甜辣风味。如果说你平时特别爱吃甜辣口炸鸡，这个你肯定会非常爱。虽然说我是周一来吃的比格披萨，但他这儿的人还是非常多。这个鸡蛋羹很滑，一吸溜就进去了。这个海白菜就是用来解腻的。OK， 一盘吃完之后，咱们继续来吃披萨。这个是奥利奥的披萨，我觉得还挺好吃的，里面还有棉花糖呢。这个草莓薄底儿的披萨我不用多说了吧，这个非常好吃，连它那个披萨边都是脆的，非常香。这个是章鱼小丸子的披萨，它上面那个丸子软软糯糯的，还挺好吃的。剩余的这几个披萨我也忘了是什么了，反正就是一顿乱吃呗。比格的披萨种类太多了，我根本都记不住。OK， 一盘披萨吃完之后，咱们继续来吃意面。这个意面里面我是浇了咖喱牛肉酱和卤肉酱，我还放了点蒜蓉西葫芦，这个超级好吃。这趟来比格，让我对西葫芦更加的深爱了。他们家这个意面配这个卤真的是无法超越啊。OK， 一盘好吃的意面又吃完了。这个蛋挞本来是拿了5个，我没忍住先偷吃了1个。把这个冰淇淋浇在这个蛋挞上面，你就吃吧，一吃也是不吱声，但是你得等这个冰淇淋完全融化掉再吃啊。还想看我吃什么自助的，评论区给我留言哟。那我们就下期见吧。